Tana sa ini siya talabas to islong Juan mas isnawan to uvatan kad inga siya imatubuan masan hansiva to hanyan hay mas has kay dumata siya Taiwan tan mata kay chipchiban mas pambak to dahpatan hay sa sa ini siya mas to pinatas mumu chao ipuan hay tubinto panlungho siya pasnawanan tan kad nito panlungho mas mapasnawa hay paliw na katan to ay inga to div hansiya hay Iskau bermada ispasnanawan hai, tas Taiwan tanah saya ispasnawananan, tas tu lumahanan hai, kawawain kai amin tu nak kauwai mas ispasnanawa tadau hai, no tu kasu pahdaya ngada punah tunggu nasya sekanang, ungat, mada kata nasya asang hai, no tu mat hasaduan tu pangkau mana nakatan hang syamas ispasnanawa tu hai mangsutan, ungat mada saya tas tu lumahanan hai mikui tas patadun amin hai. Ukas nas pakadan maluskus uvata na siyado mapakasya katukatu tan napasnava makwa mada siya kananga pinunahtungan masivita masaitan kayunan damito haningo ah, 下一个 魔 八号 字 瑞希 它叫魔 这个字 魔的部首是 鬼 阿苏里古 Jisuni mas ispambak tu dah patanat lopa kadao. Mas tanin mas kapakasainu siya katukatu tan ispasnanawa kay bah luasyan tu ispasnawa mas laupang matukad mapiyak di mas masnanawa tan.然后我这个时候后来就改掉这样，然后发现还蛮多小朋友没有的啊，有些有，有些有，但是都不是一个很好的载具，然后是只有手机而已。家人出去了，手机不在了，他就突然不能上线了，就是有这种状况。因为我们的载具是不平均的，有些是平板，平板的界面有平板的界面，笔电有笔电的界面，所以非常的不统一，可能都要个别的指导。 所以我们要进行一个课程的时候，可能要先去确认哦，小朋友他确定是在这个位置上，确定是在我说的我们要的那个画面，就其实也就是花了很长的时间。 Pagkasayin siya katukato dan mas nava kay mas laupang. Kauman kaya siya kay mangso at mas malanawin kay nano. Mada siya mas navan kay ka isya pas navanan tan. Naisay ni siya lumahtan kay mada uvadan. Aw tuda to na uhayapan. Nani! 它是田跟肉是组合成字。条。 树横折钩，现在教学不像在教室的，是那个教学，是完全不一样。所以我们要常常去提醒小朋友说，你要把心哦，要把心放在那个教学上面，要去不断不断去提醒他们。小朋友比较容易分心呐、啊，然后老师没有办法及时的去照顾到他，因为有时候老师要在那个教进行教学。 不跟说，一直要去切换画面，去看它的有没有在人在身上，所以这个可能是比较大的问题。他的意思就是有点像在那个。那我想学一下卑南族的端午节要怎么说啊？哦，卑南族的端午节，它其实里面啊。 Maradenga din tanas siya sa maluskus uvatan lumak mapasnava kay madadu may pakasayna siya ito maradenga tanto pakadana siya daw masnavat na nyanyan mekti. Tuli chanin si huanjing jiu le yo kenang hui zao chen hai zi bu hui ting bi jiao jiao shao ting dao tu yi dan zi wo men hai si 一直鼓励家长，防疫期间我们虽然没办法来到学校做沉浸式的教学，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说，透过老师每天给你的一些学习任务啊，能够让孩子一样在家里也有沉浸的环境，然后也希望鼓励家长在家中尽量跟孩子说读。
如果不是这么重视，或者是说不是这么支持的话，对我们学校教的再多，其实孩子回到家庭没有再继续学习，其实还是蛮可惜的。架设好手机，就是现场拍我整个教学的内容，对他就会拍我这里，然后就会。三刚刚马布隆，几阿四请四加固。Mas sedang amin tu nama senava mas ispalis bubunun tan hai napakasay nung siya katukatu tan. Hai mada mas nanabaan, katangusin kauni mas hai mangsut mas patasan tan tu naisku siya. Kauni mas isling tu nakahudasun napataada mas ubatan. Nanaw tu kamay, pasafunan, just siyang zao safun. Minanaw, makulatsku kamay, hey! 因为你在镜头你就是盯着这我教的这个教材呀、啊，我这个 PPT 呀、啊、去走，就是要怎么去引导他们，会变成引导的动作会比较多，因为毕竟远距教学，你一定要引导，对，那你又不能太多的教学，学生可能耐度性就十分钟就离开了。我的课程每一堂课我都做了一个家庭的小剧场，我希望透过这个小剧场让他们就是家庭。就先练过之后，然后再来呈现家庭小剧场的这个部分。所以我每一堂课都有安排一个家庭小剧场，也就等于是他们的功课啦。但我会比较希望爸爸妈妈的配合度啦，这行为就是在引导的时候，可能爸爸妈妈也要稍微就是做一点点配合老师的动作，对，这样才有办法吸引小朋友。Pagkasay nung siya katukato tan mas nava kay asa mada madaday nga danto maluskus uvatan at naminuin. Kamis isya asang madaday nga dan. So pahangan na kudkudaw na hini tumatumahtukat maluskus uvatan na siya daw mapasnanava at na mapasikwat na mahto madaday nga dan mingno masya na mada simpasnavas uvatan. 就是我们的家长大部分都是打零工或者是做农，所以我没做职务照长，我没做就没有薪水，所以这个当面临这样子生活的时候，他们还是会选择说那我就去工作，那我会希望说孩子还就是可能他会独自在家，或者是如果学校可以的话，我希望把孩子送回学校。其实在部落会遇到像这样子的情形，父母亲都要工作的话，放在家里的话，阿公阿姨可能也不是很懂他们的那个线上操作，就是我们可能工作中间忙完，然后就找空档盯他的作业，只能这样子。然后其他的我没有办法确定说他真的有吸收到那个我教他看那个线上教学，或是我跟他教的那个数学的方面，他是不是有真的有吸收。萨达罗纳诺瓦古比纳罗纳阿米纳说，还是不太习惯在家里做学习啊，对啊，因为我觉得其实你用网络去做一些线上课程，我觉得其实限制很多，对，而且其实老师没有办法马上的了解到孩子到底有没有吸收。如果家里没有长辈，没有办法帮忙带孩子，那他们家长是不是有一个一定要休息？对，那这样子的话，那其实那就之后就延伸到了经济的问题，这样子。当场对对，那有老师。伊都里嘛是木木传播委员会下，他做啥把联系把都办上了，是尼泊尔海。但是都台湾的那些啥个希腊的，还那爱的都马俊都忙啊鲁马，还老巴个到那卡当卡马山汉都啥都忙啊鲁马哈。但伢尼嘛是安迪亚卡都卡多王鲁安，是乌里嘛是马都卡达边带个开。
木木圆明会，一个西亚达苏沙贝维安多沙多潘山南，卡乌宁盖马斯埃 tribe 丹海，萨罗巴卡道，卡纳杜安印度巴图沙巴多马瓦乌迪汉塔沙阿桑，那埃印度萨乌塞西亚马瓦乌迪汉塔沙多帕森多阿布努纳马图马库西亚，卡马盖亚西亚斯卡图卡多王卢安海卡乌南盖亚，尼昂马图卡阿米西亚达斯图鲁马汉丹。但是呢，因为我们的那个其他的像那个圆明会建制的那个 iTribe， 它的路由器哈，因为它大概都是放在文件站，哈，或者是活动中心，所以以至于有很多的孩子的家里是没有办法去使用到公用网路。那有的状况是加上这个 WiFi 哈，它有一个限制性，就是它可能要靠窗户，它的家哦，它才有比较好的一个收讯。因为政府的资源毕竟还是有限，那要100%的涵盖，必须要再增加 AP 这个分享器。那当然没有办法全面改善，但是经由就是说网管可以知道 AP 的使用的一个人次，那调整 AP 的方位位置，去移到比较多的使用人口，也许也是一种方法。那十月份的时候，我们其实就会一起来检讨这个 AP 它的使用量，那就顺便就是调整 AP 的位置。数位发展部的组织法在那个立法院审议，那预估应该会在今年的下半年会在立法院通过。数位发展部的组织法其实就有网络基础建设这一个业务执掌。那届时哈，就是说我们也会再做协调，看看那个部落哪一些，比如说4G或未来的5G， 基地台的一个设置，就是补助设置，甚至就是 WiFi 光纤、微波这些，能不能尽快的拉进部落，这个会陆续做一个处理。小珍珍有在写吗？珍珍。Pan lungu siya pasnavanan kad nito pan lungu mapasnava kay usaduanta to maday siya taksiladan kaya asang kay kaumana isku siya kay mang sultan mes malanawin na mapasikwa mapisyal sa itada o kay sa intero maday siya snapsiya aro miliskit itinalaw ko ningaro umako tusa ko fainayan asafa sasay ko 平凉这一块是对我来说是比较困难的，因为我们没办法掌握孩子的学习状况，我们也不是能够确定说每一个孩子都有，如果说我一直在做影片教学的话，我也没办法掌握孩子每一个影片教学都有看。对，所以平凉这一块我觉得是大家可以去思考的一个问题。因为其实未来的趋势真的都会比较是线上，经过这次疫情可以重新的带大家思考一下，是不是这个真的可以放入一门亲子教育啦，或是一门课，然后让家长知道我们现在在做的平台、在做的资讯有哪些，那他们也可以去熟悉，因为必须面对。如果你逃避，你的孩子，可能就会比别人，因为我们已经是偏乡了。如果他要去都市，他就会更比别人落后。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先把他们的观念打开。这个是我们史上第一次全国大规模的实施线上教学，所以它有很多的现象真的是非常值得观察，然后去做一个后续的因应改进。有一个名词叫做夏季失落，它是一个专有的名词，意思就是说每到放寒暑假的时候，全球就是这些弱势家庭的孩子他就会产生很大的学习落差，更何况是这样的一个疫情的一个长期的一个影响。所以我想在这个部分未来教育单位我们希望能够提供更多的一个要观察的一个点。三级警戒哈，我们维持到7月12号。那原来警戒的事项哈，都跟Lau pagkadao na utumada mas nanaban mas madadaing at kaya na miliskin ito. Mas malanawin na kaya mada ispas nanabaan na mas tanin mas nakapakasayin siya katukato tan kaya mapatupakatan to aw kanahtong inakatan mapaslingos mas sa taro to na iskola kuda ka. 你说我在家乡的情歌心情多开朗。
想第二名的好我